说过要我去你的世界，可是如果你死了，我去你的世界又有什么意义？苏恒，我不允许你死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只要你活过来，因为我爱上你了。慕容安，只怕以后见到蝴蝶就会想起你了。原来生活就是这样得来的。我之前刺你那一剑已经没事了。你刺的那剑确实精准，只有险到极处才能让他相信。苏兄的方法虽然铤而走险却行之有效，那他信了吗？信了。那么说圣火已经到手？太好了，这下终于有机会寻找传说中的迷雾森林和鲛人了。虽说从未有人到达过迷雾森林，但是我坚信有此处。我在魏国当质子，王宫从上到下没有人瞧得起我，只有叶兄视我为手足，愿与我同舟而食。既然寻找迷雾森林是你的心愿，那你的心愿便是我的心愿。苏兄，你可知我为何要寻找这迷雾森林？这我倒不知。因为传说中住在迷雾森林里的鲛人体内藏有圣火，只要得到这圣火就会拥有无穷的力量。只是这鲛人谨慎多疑，对人类更是处处提防，我们该如何接近他？叶兄，我倒是有个计划。哦，我愿去亲近鲛人，取得他的信任。只要取得他的信任，就有机会下手。我苏恒愿意助叶兄得到圣火。
我也答应你，一旦取得圣火，我便赐予你通关文牒，这样你就可以离开魏国，没有任何人再敢囚禁于你。此话当真？我叶远玄愿以九州真神起誓，若此事办下来，我必定实现我的诺言。苦肉计，圣火一直藏于鲛人体内，只有天人合一才能取得圣火。那鲛人虽然法力强大，却也抵不过一个情字。我确实没想过她竟然是那样一个女子。怎么苏兄，你动情了呀？男子汉大丈夫，成就伟业，岂可儿女情长呢？叶兄误会了，毕竟你我都是心怀叵测而来，我又用这种方法取得圣火，心有不忍也是在所难免。也是，虽然我只见过那鲛人一次，却也被他的容颜所动，苏兄如果动心也是自然的。言重了，迷雾森林此行我深知自己的目的，我不会为了儿女情长坏了我的计划。好，现在圣火可以交给我了吧？那你之前答应过我的呢？这是通关令牌，苏兄只要拿着它就可以通行无阻，这样你就可以回到陈国，堂堂正正地和你二弟竞争王位了。谢过叶兄。圣火现在可以给我了吗？圣火我必须带回陈国。苏恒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想过河拆桥啊？你不是我的对手，永远都不是。去哪里？苏恒，苏恒，我知道你不会弃我不顾他。苏恒，救我！我是不是快要死了？这一定是幻觉，这一定是幻觉。幻觉，你看见他了吗？一个和你一样的人类。我救了你，你为何要逃？你，是你救了我。我在找一个人，一个和你一样的人类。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和我一样的人类？那你是什么？你不是一直都想尽办法抓我吗？难道你不知道我是什么？鲛人，你是鲛人。
你三番五次的设陷阱抓我，我本该让你死，只要你告诉我他在哪里，我可以让你走。我怎么知道你说的那个人究竟是谁？你跟我来。你果然认识他。当然，我当然认得他。他是陈国的大公子，他叫苏恒，也就是同我一道前来捕捉你这个鲛人的同伙。你说什么？哼，你以为他救你全是真的吗？这所有的一切全部都是他设下的圈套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要这么做？因为他要得到你体内的圣火，他一旦得到了圣火就会背叛你，就像他背叛我一样。他为何要这样骗我？如果他想得到圣火，他可以跟我说。为什么他要使用这样的手段？树神说的没错，因为这是他的本性，他天生阴沉，阴险狡诈。那么你呢？你不也同样手段残忍？我救你只是想要知道答案。任何一个对迷雾森林心存歹念的人都不可能活着离开。你在这里腐烂吗？我求求你，我不能死在这里啊！难道你不想要圣火，不想要报复吗？慕言哥哥，他们都跑到哪里去了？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找苏恒和那个鲛人。慕言哥哥，你听，是华胥引，是华胥引的曲调。为什么迷雾森林会有华胥引的曲调？幻术源于迷雾森林，你们通过华胥引来到这里。一个是知幻师，一个是鲛人。鲛人？你说我是鲛人？你的身体里有着鲛人的血液，你的母亲在你幼时用自己最后的力量封闭了你属于鲛人的能力，但是灵印又将这一切开启。可这是很多年以后的事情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因为这里是迷雾森林，这里是一切幻术之源。无论你来自何时何地，所有的一切在迷雾森林都没有秘密。你召唤我们来到底什么目的？守护木鲁曼，让他爱情不要枯萎。一个鲛人一生只爱一次，如果他最终得不到爱就会枯萎，帮助他就能找到你们需要的鲛珠。鲛珠？你们会明白。可以开始了吗？你承诺我们的事不会反悔吧？只要我得到我想要的，你便会得到你想要的。好。慕言哥哥，既然你的母亲是慕容安，是鲛人，那说明至少他去了陈国，不然怎么会有你啊？也许现在他已经离开了迷雾森林。那棵神树要我们帮他，可是我们怎么帮他呀？
幻境，是逆天而行，快走。幻境长老，我们已经出迷雾森林了。看来是刚才那场地震把我们从迷雾森林中震了出来。看来幻境已经坍塌了，定是外界有了某种力量影响到了幻境。我们得尽快回去才行。对，为什么通往迷雾森林的门打不开了？难道与刚才的幻境崩塌有关？你是说有人破坏了幻境，所以我们进不了迷雾森林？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原本也是要离开。巨斧，我感觉现在已经危机四伏，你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都要保护好自己。你平安，我心安。莫言哥哥，现在我们去不了迷雾森林，我们去哪？陈果，只有硬闯了，跟紧我。可是他们的人这么多，带下去。这是哪儿？这里应该是乌磊王宫东南角的一个偏殿，是父王登上王位之前曾经住过的寝宫。你说抓我们的人到底是谁啊？他有圣火，你说他是谁？二位，我们又见面了，没想到竟然在迷雾森林之外还能见到你们二位。恒大哥，果然是你。恒兄，或者我应该称你为苏恒大公子。看来慕言兄已经知道我的真实身份了，不过我倒是好奇，你们二位究竟是谁？我之前不是说过吗？我叫慕言，他叫君福。看来这也不是你们的真实姓名吧？无名小卒，大公子何必追究呢？哼，能够进入迷雾森林的人就不可能是无名小卒。刚才看你的武功就看出你实力不凡，你们要是这么说就太过谦了。说吧，你们二位究竟是谁？既然你去过迷雾森林，应该能明白这世界无比玄妙。如果我说我与君福来自另外一个地方，那个地方与这里相似却又截然不同，你信不信？这倒是有意思。要我信可以，但是你得说服我。那如果我说我可以预知未来许多事情，那你又信不信呢？哦，这就更有意思了。我倒是想知道你能预知些什么。二位今日到此，可知道今日会发生什么事？今日是你父王他禅位的日子。那禅让的结果呢？你将成为陈国的王，扩张陈国的版图。大公子是否觉得我与那些神婆一样，只挑你喜欢的说？不是吗？九州二八五年，陈国公禅位，陈国世子苏恒继承王位。同日，二公子苏冉在府邸病逝。
公子。什么事？二公子他怎么了？二公子他又犯心痛了。下去吧。是。在史书中，他死于今年。陈国呢？如果我告诉你陈国早晚会被灭，你是否还会励精图治地治理陈国？如果你知道陈国将来必然强盛，你是否会夜夜笙歌？不，无论你今日说什么，我只相信我亲手做到的。所以即使我能告诉你我所知的结果，但是命运变化无测，一旦你懈怠，命运的轨迹就会发生变化，没有什么是注定的。那么你说父王禅位，我应不应该答应？如果是为了陈国社稷，为了陈国百姓，你应该答应，但也许会有人诬陷于你，对于这些你是否会在乎？大王有令，传大公子觐见。应该是父王传我去禅位了。那我该恭喜你了，大公子就要得到王位了。那两位就在此稍作休息，我自有安排。宣世子苏恒继承陈国国公之位。你父王果然得偿所愿，你觉得他爱慕容安吗？或者你该问，权位与爱情，他更在意哪个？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先离开这里再说。你们干什么？大王请二位暂时先住在这里。不必了，我们还有其他事，麻烦先生让我们出宫。大王吩咐，二位必须留在宫中。既如此，那我们先留在这里。刘丞相，之前你一直拥戴我二弟，如今怎么愿意降我了？能者得天下，我之前拥戴二公子，是因为大公子您自小便在魏国为人质，朝野上下均不知您的才能和谋略，可今日您能得大王禅位，说明大公子才智必有过人之处，实乃是敌国之祸，却也是陈国之福。你愿拥我为王？九州律法，唯有天子指定的继承者才能称王。既然大王已将王位让给你，我等朝臣必定会拥戴大公子。你看，九州七国，我陈国南临魏国，北面郑国，这几百年来在他们的夹击之势下，陈国国力势微。我父王他虽为仁厚之君，但性格却过于谦卑退让，二弟身体孱弱，自顾不暇，他如何有心壮大国力？以此趋势，不过十年，我陈国必将面临灭顶之灾。大公子深谋远虑，臣等必将竭力辅佐大公子。那就好。
这圣火，我陈国强大指日可待。我要让陈国傲立于九州，我不做陈王，又有谁比我更适合？臣恭祝大公子登上陈国的王座。我早就说过吧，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得到你的圣火，他根本就是在骗你，你不应该相信他。苏恒，你等着，我慕容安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哎，君姑娘，这边走。哎，君姑娘，莫让大王久等了。君姑娘，来。君姑娘，这边请。哎，君姑娘，哎，君姑娘，哎，君姑娘，你可不要乱走啊！这御花园这么大，君姑娘如果迷了路，奴才可担待不起呀。你不是怕我迷路，是怕我逃跑吧？姑娘这话怎么说的？姑娘是大王的客人，又不是犯人，这宫里是来去自如，哪里来的逃跑一说？那为什么把我和慕言哥哥分别扣押？哎呀，姑娘有所不知，宫里啊有宫里的规矩，姑娘的住处除了奴才以外，其他男人是不让进去的。莫非姑娘想要慕言公子也变成奴才这样？你，哎呦，哪里来这么多蒲公英啊？哎呀，哎呀呀！以后看到这漫天飞舞的蒲公英，你就知道是我来了。你去，哎去，畜生！哎去，去，你这，哎，那。啊！君姑娘，哎，君姑娘，君姑娘，哎呀，君姑娘，哎，明明就在这儿的，就在这儿啊！忽然人就不见了。啊，就在老奴身旁，老奴只是一个闪神，君姑娘就不见了。你说这，哎呀，哎，会去哪里？这琴可否借我用一下？这琴是上古名琴，这琴弦可是冰蚕丝，不太方便借于公子。慕言先生，您借琴有何用啊？找人。慕言哥哥，送你一样东西。好端端的，你送我头发做什么？这次进入幻境呢，跟往日完全不同，事关你我的身世，不知在幻境当中会遇到怎么样的威胁与真相。你要是找不到我呢，就拿我的发丝做个琴弦弹奏一曲，这样就知道我在哪儿了。好啊。
离魂草香气最淡，清而不浊，和而不猛。与其他三味药材混合，即为离降，服之迷失心智，记忆缺失，浑浑噩噩，不知所来，不知所往。你什么时候对医术也感兴趣？又是你。你是很好奇为什么我也在这儿吧？总不会是你走迷了路，就这样跑进来的吧？你可以利用军服这个知幻师来这儿，为什么我就不能利用其他办法来这儿呢？我只关心你的目的，军服呢？你把人弄丢了，凭什么向我要？我不想告诉你。哎，你是不是想把这离魂草逼军服服下，令他忘记一切，就像你以前做的那样？我要做什么，你永远都猜不到。军服在哪里？你可别这样啊，我怕死，因为我打不过呀。慕言哥哥，军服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。你们不是在吵架吧？放心，我们没有在吵架。我这个人一直与人为善，我知道苏兄对我有特别大的意见。我这次冒着危险进来，完全是为了军服务。是啊，慕言哥哥，你也知道我的胶珠已经碎裂，必须要长期服用汤药才可以缓解疼痛。这次主上来这儿就是给我送汤药的。哎呀，不领情啊。那你也不该一言不发的就离开王宫，这里处处危险，你让我怎么放心呢？好嘛，我错了，不许生气。生气有用吗？那你笑一个。事情也谈得差不多了，两位请便吧，别耽误我做事。走吧。慕言哥哥，我知道你心里防着主上，但是他这次真的是为了帮我。你也知道我植入胶珠之后每隔一段时日就会痛苦万分，如果不是他的汤药，我真的怕我会坚持不下去。所以慕言哥哥，你们能不能好好相处？他若是真心帮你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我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或者是我多心了，我总是觉得他费尽心思到华胥幻境，没那么简单。这个问题我也不是没想过，只是他救了我，我却悔过了，心里觉得对他有所歉疚。我觉得我欠了他很多，又怎么可以去怀疑他呢？傻丫头，别想那么多了，烦心的事交给我就行。大公子，早点休息吧，明日就是加冕大典了。知道了。让小的伺候大公子休息吧。慕容，如果你找到苏恒的话，你打算怎么做？夺回圣火。然后呢？然后回迷雾森林。其实
既然你已经走出了迷雾森林，你不妨到这九州四处逛一逛。我是魏国的世子，将来我会继承王位的。如果你不嫌弃，我可以把我们的雀霞宫最好的寝宫全部都给你。哎，慕容，我一定会陪你取回圣火的。树神，我要去陈国要回圣火，特地来向您告别。你去陈国根本不是需要圣火，我曾经告诉过你，只要不离开迷雾森林，你的圣火是可以被恢复的。你肯定是爱上了那个人类，对不对？没有这回事的。人类的情感纷繁复杂，不像鲛人至真至纯。我并不怕人类欺负，因为没有凡人敢与我为敌。即使你法力无边，但是它保护不了你的爱情。你若执意要尝试与人类相爱，你肯定会因他伤心流泪。没有人会让我流泪的，即使他是苏恒。看来你意已决，那我给你最后的忠告：一旦你为情落泪，你的眼泪就会化为胶珠。胶珠可以挽救人类生命，但你会因此而长眠。是真心的爱。